你好，男装。虽然你变错了。虽然你很帅，虽然你很有亲和力，但是好男还没毕业。不，没毕业，只是时候未到呢。啊，丢啦。对啦，好啦，伏地加，爱你哦。我本来是想要恭喜你们毕业的，但是我竟然得到了一个非常惊讶的消息。你们三个竟然全部都没有毕业！你们三个竟然全部都没有毕业！你们三个竟然全部都没有毕业！好吧，那我想，我明年再恭喜你们毕业好了。你们今年再好好认真念书，要欧趴哦，不要摸我。学长，谢谢，对，我对你变瘦了，变漂亮喽，对，啊，不是你强迫我讲的，对不对？还好，之后你好学长，在录这个的时候，刚好得知你，之后可能还要再延半年的事情，不过别气馁了，这个人生总是有一些不如意的。好，那张学长，我觉得你是我们家卖相最好的，所以你很快就销出去，对，然后所以祝你们毕业。祝你们快乐啦，对吧？